100的调费，转我362啊！半天100的调费，还要倒转他362。钓鱼是爽，一直钓鱼一直爽啊！今天我们是来到了安徽定远的枫树坝水库，刚才看了一下，这边有几个钓友在钓，但是情况呢我还是不太了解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先去找老板聊一聊，看看这边什么情况。谁是老板啊？你们俩？一家的。这边怎么收费的？100块钱4小时，200块钱12个小时。200块钱12个小时。2个草鹳6块钱一斤，回鱼嘛。100块钱4小时。对。然后这个鱼回收。150块钱7小时，什么鱼都给钓，抓半天不给钓，别的鱼有什么限制没有？鱼竿跟鱼线总长不能超过20米。现在他们都主要钓什么鱼？他们主要现在用玉米钓菜。那我钓，现在是中午的10点钟。你们几个人钓？我一个人钓。你们用多长的竿子钓的？9米的。9米的。那我也用9米呗。这样，老板，我先准备好，我准备好了，你再开始计时啊！我就先钓半天，钓半天100块。竿子呢，我们今天就直接用9米。浮漂呢，用 HL 的1号。4个小时呢，我们就销5个玉米棒，5个玉米棒应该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再配合1袋窝料，1袋玉米窝料，搅一搅，揉一揉，搓开，一定要搓开啊！钓饵呢，我们就用这一个，然后打窝用这一个。先过来打点窝，先打这么几勺，把鱼给招过来再说。因为我们来的有点晚，其他钓友都开始钓了，先把鱼诱过来。小辉饭店今日开业，欢迎光临。线度呢，今天我是用的一根4.5号的主线，然后搭配一个3号的子线。现在还是直接带着调漂，直接带着给它调一个3目左右。先钓一钓看看，走你！饵料一到，窝料就要到。把鱼招过来。现在我钓这个地方啊，整体水深在3.5米啊，3.5米其实钓草鱼也还可以。但是呢，今天天气比较闷啊，水面也没什么风，所以说呢，今天我们就钓的浅一点，直接就是浮漂是70公分，然后打到漂签是1.4米，1.4米加子线，就是大概就打这么深，打的浅一点，因为这种沉闷的天气啊，鱼还是愿意在水面上的，特别是草鱼，它耐氧量要低一点。钓浅点，但是窝料不要抛太远。今天这个鱼啊，开口确实不好，我们加点一窝蜂进去，让它里面有片状有味型的话，游鱼快一点。试一试吧，在这个玉米里搅匀就行了。来了，管用啊，小草包。这个草包太小，先把伞卸一下。那快再钓这么3个，不就钓3个鱼不就回本了吗？开竿了，3斤，又来了，嘿嘿，这个也不大，嚯，这好像是同一批次。哟，这可以哦，哈哈，刚才算错账了，哎，一个是20块。2个是40块，来，鹏哥，过来帮我拉一下。它虽然小，但是还是有力气，主要是做的这么矮，没法抽啊。等一下，我先打手窝，把窝补上。来，哎，哈哈，又来了20块钱，20进去，又来了，连起来喽，嘿嘿。继续补，来，鹏哥，这里面是允许帮超的，但是我们现在使用车轮战，这样会更快。来了，又20，又来了，鹏哥你又来活了，来了，宝贝儿，你先溜着啊，我继续补锅。今天就这么玩了，车轮战。这个只有拉线了，这个让你搞乱了，看我的。你们现在是钓浮还是钓底？钓底的，打浮口快，我搞了4个了，完了，老板40来分钟搞了4个了，又来了，哟，这个大一点，哦，它不是大，它冲击力大一点，来吧，宝贝儿，行，老板搞5个了。
越多越好，越多越好。主要是你这个鱼养的好，好钓。它不会，没偷吃。其实我们就是过来给你帮忙喂喂鱼。来了，5条鱼，老板我们上岸了。上岸过了，肯定上岸来。还有3个小时是盈利时间了。又来了，鹏哥，你这个饭看样子待会吃了。我这吃顿饭还没有鱼吃的快呢。来，杆子给你，多溜一会儿，让它在前面把那些耗光了，然后拉过来，边上都是草嘛。老板过来，老板你什么表情？你过来随便看看。别再看了，看现场，这不是喝酒的。来了，都差不多大，只是这个大一点。现在是几时了？120了，120。好，待会盈利，我们晚上去吃烧烤，怎么样？幸福的小烧烤，在向我们招手。嚯！厉害牛逼，被你拉起来了，直接。又来了。4号的子线拉这么大的鱼，一下就给它拉回头。来，鹏哥又来活了，还得发力。你们不钓了？看你钓。全飞签，因为它现在这个天比较闷，鱼应该都在水面上，打了个全飞签。这鱼力道还可以，就是不大，力道还可以。好了，20块钱又到手了，谢谢老板的支持的。又来了，这个小，这个明显的小，这个直接给它拉过来了。呀，我顶，哎呀，又跑了，再顶，好。鹏哥干得漂亮！其实现在的话，大家都是在用玉米钓，就好像是大家都在开面馆，然后这一条街现在是接近10家的饭店都在卖面，所以说都是面馆的话，我们就要有点特色。然后现在大家都在做清水面的话，我们在里面放点香油，放点香菜，再点点醋，它就是有特色。这样的话，鱼就更喜欢吃一点。所以说加点一窝蜂进去，它这个鱿鱼确实好。来了，顶，向上点，向上点再顶，再顶，哎，完美，又来了，我再顶，我顶，哎，完美，又来了。又连起来了，鹏哥又来活了，就是不大，但是连起来很过瘾。你再向前游一游，我给你飞起来，你信不信？预备，走你！哎呀，嘿，他以为我不敢飞他。好，又来了，嘿嘿，连起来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来，顶起来，好。现在呢，我们直接打了一个全飞签，然后整个的水深的话，就比原来的时候多钓出来半米，这样的话行程会更长，然后呢，搜索的水层呢也会更深。所以说现在啊，我的口要多一些。另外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这个鱼啊，到位之后我不坚守，就是浮漂到位之后，我逗那么1、2下，没口我就重打。这样我们把频率打起来之后，它就喜欢吃这种运动中的饵，自然的就会去接。又来了，哇，这个要大点，
我，哦，这可以吗？这还真可以，这真可以。老板没注意啊，你还在这儿。今晚我就给你先动了。如果你这样钓的话，那不亏死了。我顶。我往这边溜一溜好不好？往上走一走。哦，今天这地上这些草耽误我钓几条鱼。两个草我就注意。老板过分了。老板说出了真心话，说这些草故意搞我。烦死了！你们猜多重？现在开始竞猜。酒精有啊，酒精有啊。我就不告诉你们。还可以，还可以，8斤左右。又来了。嘿，这个直接跳。这个要小多了，这个一只手就溜了。厉害厉害厉害！你这大超网厉害！大超网还是有好处。腾哥牛逼！哎，好了啊，到时间了啊，再这样钓的话亏死了啊。到点了啊，智慧竿，好吧？行，那我打完这一竿我就收好了啊。好了，不钓了，收。既然到点了，我们就收竿啊。老板帮我抬一下鱼怎么样？我担心我自己搞不动，但是其实也能弄得动，就这个草鱼太能蹦了。还行吧？还行啊。哎呀！你加油，你加油，还要称一下对吧？我们直接回给老板啊，不要让老板亏得太惨。哎呦，哎呀，抬一下，我来了。77，今天6多少钱一斤？多少钱一斤？回鱼6块。77乘以6，我数学不太好。100的钓费，转我362。半天100的钓费，还要倒转它362。倒转它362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们吃饭叫着你，给你来一串，给你来一串，一个字，绝！今天的营业到此结束啊！今天我们去吃小烧烤，所有的消费全由老板买单。